大家好哈，我是 SM 小吕哈。今天来处理一台 Toyota CHR CHR 好，那它已经更换了我们 SM 矽胶雨刷标准版，更换我们矽胶雨刷标准版。那车主反映玻璃上面还是会有像这个现在在看到这个还有些微的跳动，还有干涩，感觉这个的问题哈。好，那还有一些白雾的状况。好，那待会我会帮车主做龟苓膏的清洗。好，我们龟苓膏的清洗。好，那待会清洗完，我们再来做测试。好，会再来做测试。好，先到这边。大家好，我是小吕哈 ，SM 小吕。好，那现在就是客户原本换我们的矽胶雨刷胶条，换完还会跳。好，那回来之后我用龟苓膏，现在已经帮客户整个清洁完毕。好，那现在我到车内帮那个车主测试这个雨刷，好，整个清洁完的顺畅度。好，那各位可以看到哈，雨刷现在刷几乎都没有白雾。可以说是都没有哈，那现在刷也不会有跳动的状况很顺畅而且这玻璃也很透亮。来，大家好，我是 SM 小吕哈。来，现在这个车主更换完我们的雨刷，因为还是会跳动所以我来这边帮车主用龟苓膏来清油墨。好，那现在油墨的部分已经上龟苓膏清洁完了。好，那我们现在请车主来试刷看看。OK， 现在可以看到雨刷整个会变得非常的顺畅，而且也没有跳动，然后白雾边的状况那几乎是没有了，那这样子。温小姐满意吗？可以。好，谢谢。